看看有没有一个 early offense 的机会。假动作之后，王绿翔在四十五度角飞。T. Jones 带步之后给王绿翔有一个出手的机会，他也把握住了。跌跌撞撞，球送到王绿翔这边 ，wide open 的底角，王绿翔的外线把握度真的高。在这段时间拉出了双位数的领先，算是表现不错了。对，因为这个阵容的，看看有没有一个 early offense 的机会。假动作之后，王绿翔在四十五度角飞。王绿翔果然是板凳上的魁宝啊，因为今年4成6的三分命中率，10.6，都不超过23%呢、哦。所以，他们三。哎，这个传球反而是有点多余啊，被王绿翔拿到之后。抛投哇，经常是脖子，换上脖子或是像板凳上还有蓝少佛，没错，离开那个半圆就是违例了，进攻犯规。刚才前也有提到嘛，就是特坏，他对于整个战术的执行上面是可以帮助。哎，裁判如果没有想到你，还是跟穿住会比较好。哇，脖子这个球传到哪里去了？还好，最后是来到王绿翔的手上。太强！哎，这个球也给的精彩啊！跌跌撞撞，球送到王绿翔这边 ，wide open 的底角，王绿翔的外线把握度真的高啊！单场第三个三分球，最出色的就是王绿翔，今天他又攻下了11分，所以他从去年的场均5.8分呢，到今年他的投篮命中率大幅的提升，尤其李琼斯。带步之后给王绿翔有一个出手的机会，他也把握住了。路的产生啊，真的。包括好，这是一个进攻犯规。Martino 被抓了进攻犯规，这最后一波的攻守目前还是领先1分哦。那这个王绿翔在第4节，他跟太强两个人的表现是逆转的一大关键啊。